香港专题：因反送中条例爆发激烈街头抗争运动，甚至愈演愈烈。被指具中国大陆背景的《超讯》杂志罕见发文，表示香港修例引发的冲突已成为国际事件，不仅让香港陷入万事难复的境地，也给中央添乱添难。文章亦有所指，引述不知名学者建议，提出北京必须考虑下猛药止损，换特首不该犹豫，而且要在本月底与日本专题举行的 G20 峰会，国家主席习近平专题与美国总统特朗普专题会面前完成。无独有偶，香港关于林郑月娥负面消息今天剧增。据苹果日报今天说，超讯劝北京落猛药止时，并指 G20 峰会前换特首不该犹豫。报道指香港修例引发示威，给中央添乱添难。据该报道说，香港因反送中条例爆发激烈街头抗争运动，甚至愈演愈烈。被指具内地背景的《超讯》杂志发文，表示香港修例引发的冲突已成为国际事件，不仅让香港陷入万事难复的境地，也给中央添乱添难。文章亦有所指，引述不知名学者建议，提出北京必须考虑下猛药止损，换特首不该犹豫，而且要在本月底与日本举行的 G20 峰会，国家主席习近平与美国总统特朗普会面前完成。苹果日报报道指，该篇由超讯总编辑纪硕明所撰写的文章，并没有开明，仅指有学者认为，正值中美贸易战难解难分，台湾专题进入新一轮大选，香港回归22周年，以及北京需要大规模为一国两制唱颂歌为台湾回归造势之际，香港特首林郑月娥唱的这出戏极有可能绑架了中央政府，不仅让香港陷入万劫难复的境地，也给中央添乱添难。北京必须考虑下猛药止损。据文章指，学者建议，国家主席习近平应该从整体战略考虑，就来个顺水推舟，重新为香港布局。一、借小额向上人头一用。二、此送中条例有违基本法。三、未贯彻基本法的执行。明年实施普选，一人一票选特首，以一国两制统一台湾。文章为三贴药下去一定灵，服药的时间在 G20 前完成。习近平在和朋友特朗普握手时理直气壮，继中国中央政府与香港修例撇清关系甚至切割，香港内部也开始自划界限，显示在修例以及警方镇压上分歧。据中央社今天报道，香港反送中，有官员指港府未介入开枪决定。据香港政务司长张建宗昨天表示，港府高层没有参与将12日反送中示威定性为暴动及开枪发射橡胶子弹的决定，都是警方按现场状况决定，且警方已使用最低武力。报道引述综合《星岛日报》及香港01等港媒消息，张建宗是在13日接受 Now 新闻台专访时做上述表示，香港民众反对逃犯条例修订，12日的示威抗议演变为警民冲突，警方逮捕11人，含6名大学生，共发射超过150枚催泪瓦斯，多于2014年的占中运动。此外，有报道指出，这也是香港自1997年主权转移以来，警方首次对示威者开枪。张建宗受访时说，港府高层没有介入警方的决定，并表示警方已使用最低武力。他还强调港府不会撤回条例，认为修例已做多重保障。他相信暴动对香港国际形象只会有片面影响，不担心西方国家对香港经济采取报复措施。
据联合早报今天报道，香港行政会议成员林正财说，政府并不是铁板一块。香港行政会议成员林正财今天回应政府会否暂缓修订逃犯条例时说，相信政府会考虑所有可能性。他表示，政府从来都不是铁板一块，政府亦是有血有肉，感受到社会气氛，亦并非不会再听意见。据香港电台报道，林正财说，现在有很多有心人就修订逃犯条例向政府提供意见，他相信行政长官林郑月娥能够听到，林郑月娥亦以开放态度听取意见，他不认为政府有所谓硬指令。另一名行会成员罗范娇芬表示，他完全支持修例，亦希望在立法会暑假休会前通过，但由于社会出现暴力抗争及强烈反应，他支持行政长官容许更多时间讨论，并给予更多保障措施以确保公平审讯，但他的底线是不能撤回修例。据联合早报消息说，22名香港前高官与议员呼吁林郑月娥撤回修订逃犯条例。22名曾经在香港政府或立法机构服务多年的人，包括前保安局长黎庆宁、前经济司部简琼、前立法局议员林巨成等。今日14日联署呼吁香港特首林郑月娥撤回修订逃犯条例的草案。据明报相关消息，该声明呼吁林郑月娥临崖勒马，接纳民意，撤回草案以从长计议。该声明还呼吁所有问责官员以及行政会议成员向特首进谏，如果力谏不得，应辞职明志。